过的日子就拮据一点。现在收入比以前是翻倍的，但是呢，现在比以前的咱那个条件好一点，咱这生活质量肯定也不一样了噻。我们贫困户30个，我们3个月贫困户，我们有个可以拿到3900多。当时的政策是不分老年人、年轻人，只要你愿意买养老保险，这个是一个解决我们这个移民的后顾之忧。说这部分人。这个多的现在有拿你2000、1700、2000的都有了，岁数大的，岁数小些的，像俺30岁的就有1500、600块钱1个月。